请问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像荧幕中的驾驶翔虎打招呼，在倒数声中，宇宙飞船正式升空。红白外形搭配绚丽的灯光音乐，震撼的视觉效果，让现场民众都忍不住拿起手机拍个不停。2022台北灯节在士林登场，市长柯文哲协同夫人陈佩琪以及台东县长饶庆麟与民众一同倒数点亮主灯，希望2022年大家平安健康。今年能够举办这个台北灯节，坦白讲还相当的不容易，因为我们还要在预防这个疫情哦，所以也因为要应应这个疫情嘛，所以我们必须线上线下一起处理。那当时就说，如果疫情比较严重的话，就要减少线下的人数。不过目前台北的疫情还稳定，所以今天大家才能够快快乐乐的来参加这个灯节的开幕典礼。今年的主灯是太空船的哦，那它的这个驾驶哦。那个叫翔虎哈，也许在我们闽南话的是雄鹤，雄鹤这样。我想也希望说，在这新的一年哦，大家都能够平安健康，过着雄鹤的生活，大概就是我们最大的期望。开幕活动中，全台最大的复古社交舞团队率领百位士林在地朋友，带来欢乐的舞蹈，炒热气氛。还有金曲奖原住民歌手桑布依演唱多首动人歌曲。另外，横跨剑潭、士林、芝山捷运站的三大灯区，更是吸引许多民众携家带眷漫步在浪漫灯海中。而中嘉宽频常德万象立冠有线电视也响应2022台北灯节活动，邀请民众一起来赏灯。非常高兴呢，我们看到这个士林区哈，那的人潮又回来了。那也非常就是在这个虎年的头里面哈，那我们看到这个。市府哦，很热心的在这个灯会上哦，去这个筹办。那我们中嘉宽频呢，也能够有这个机会呢，恭逢盛会，来一起共襄盛举。那我们希望呢，哦，在这个疫情哈、哦、逐渐趋缓之下，那我们的这个市民的生活，那都可以回归到正常。那把我们的这个一般的这个经济呢，哦，能够再带回来。那我们也是希望说，在这个活动之下，那能够让我们的经济更加发展。好、哦，那在此也跟各位这个市民朋友们哦，祝一个这个虎年哦行大运哦，新年快乐。台北灯节更首次规划水火共舞声光剧场，近百公尺的水幕光雕投影以及特效焰火雷射，千变万化的灯光效果营造壮观气势。灯节期间，每天晚间6到10点，每30分钟一场水舞秀；晚间8点则是加码精彩焰火秀，欢迎民众一同来体验。而台北灯节众多精彩节目也成功为士林区带来人潮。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